车前方到站六之站，带小孩的旅客请看护好您的小孩，不要让小孩在车厢内奔跑吵闹攀爬。您在揭开水时，请不要揭得太满，以免烫伤。车厢内禁止吸烟，吸烟的旅客请到车厢两端吸烟区。 感谢您的配合。 我去买买被子去，几啊几件？